中国要在世界上立足，必须要靠实力，而且要靠战斗意志，绝对不能靠幻想。我叫陈平，我是一个研究经济问题的物理学家。我们用新兴的复杂科学来挑战西方的主流经济学。当今美国不是简单化的反全球化或者保护主义，它实际上是利用军事、科技、金融、法律的这些特权打压新兴产业的挑战。中国这70年的崛起，实际上是英国工业革命以来最伟大的事件。我们来探讨中国的经验，同时也要吸取西方成功和失败的教训，然后为未来选择方向，加强自信。